发生了一件重大事件，应该是说改变我人生的重大事件，那就是我长了一颗很大的肿瘤。这个是他的照片，我还记得我第一次下床走路的那一天，我是拖着我的右脚在移动的。它没有好就算了，它甚至变得更严重。Hello， 大家，今天是2025年的5月29号。没错，距离上次更新应该是2年多前了。今天就是要来说说这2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我身边的很多朋友都知道，大概在我2年前停更的时候，我那时候的想法是想要还是找一份稳定一点的工作，然后让我可以拍更多有趣的影片。毕竟我原本是在餐饮业，就是在寿司店打工而已。然后我就想说，那是时候该找一份我自己比较有兴趣的工作，然后顺便多赚一点钱。那个时候博汉刚好找到了工程师的工作，我就想说，那我也可以学习看看写程式。就我所知，我觉得写程式应该是蛮有趣的。然后我自己本身是设计科系毕业，所以我是觉得前端工程应该还算蛮适合我的。我就先暂停了所有创作部分，然后很认真的开始自学写程式。那运气还不错的是，我成功拿到了博汉他们公司的实习的机会，然后也顺利转正了。我们2个收入也比较稳定，我们就打算回台湾结婚，就先把结婚的事情搞定。结果我就开始忙，一路忙到婚礼结束。因为婚礼很多东西我都是自己做，包含喜饼的设计，然后什么喜帖的设计啊，什么有的没的，反正很多。对，之后或许也有机会分享的。大家如果对婚礼有兴趣，可以先去看那支婚礼的一个很简单的短片。忙完婚礼之后，就发生了一件重大事件，应该是说改变我人生的重大事件，那就是我长了一颗很大的肿瘤。但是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是没有发现的，在结婚前就已经有一些症状，然后当时的医生都认为我应该是椎间盘突出，因为椎间盘突出在现代社会中还蛮多人有这个问题的。然后我的症状也就是右脚坐骨神经非常不舒服，痛到完全没有办法睡觉。我现在回想起来，那个完全没有办法睡觉的日子真的很痛苦，可能实际有睡觉时间就是2-3个小时不到吧，而且睡得非常的早，会被痛醒，然后会被麻醒，明明就累得半死，半夜像丧尸一样在那边走来走去，因为走一走呢稍微缓解一点点疼痛，比起躺着。我当时在台湾先看了一些医生，医生都这么认为，所以我回澳洲以后的治疗都是 focus 在椎间盘突出，做了很多保守治疗，还找了 Chiro 西式的针剂帮我做一些调整。那其实途中一直都有是越来越好，就是我就一直觉得我好像都已经快要康复了，但是都在快要康复的时候又突然急转直下，不知道到底为什么。也没有任何外力，我也没有做什么剧烈的运动或者是 whatever， 就是我没有做任何感觉会让椎间盘突出复发的事情，然后我也很注意我的姿势什么的。一直到2-3个月后，我意识到好像这件事情是有一个规律的，就它每次都是越来越好，越来越好，越来越好，然后好到一个极致，我都觉得我已经好起来的时候，就突然又掉下去。而且这个规律就是每次都是在我月经来的时候，于是我就自费在澳洲做卵巢跟子宫的超音波，一照才发现原来真的是一颗超大的巧克力囊肿。到这里大家应该会觉得说，可是巧克力囊肿其实很常见啊，身边很多女生的朋友都会有巧克力囊肿，也就是子宫内膜异位症，这个就是这个问题。所以基本上来说，我自己查资料也觉得不是什么大问题，然后我甚至有点开心，就是终于找到原因了。因为有一个很大的巧克力囊肿，或许就是它压迫我的神经，但是要等回台湾才能够完全确定。然后我就马上订了回台湾的机票，然后想说如果我确定它的问题，我就赶快开刀，然后开完刀或许就恢复正常的生活了。这个是它的照片，就是真的很大颗，很恐怖。当时看到的时候我也是傻眼，它整个填满我的腹腔，就是我却完全不知道。因为其实很多女生长巧克力囊肿的时候她们是往前长，所以肚子就会凸出来，就很像怀孕，就会很明显。我的巧克力囊肿完全不是往前长，它是往后推，所以它才会推到我的坐骨神经，然后其实前面看不太出来。结果开完刀以后，我还记得我第一次下床走路的那一天，我是拖着我的右脚在移动的。它没有好就算了，它甚至变得更严重。我当下真的是非常难过，我真的一直很期待被推出手术室的时候，我的脚就完全恢复正常，就是完全没有
任何的神经压迫的症状。应该说他在开完刀以后不会像之前那样剧痛，但是它变成一个有点像慢性的疼痛。在那之后我又开始努力的寻求更多医疗的协助，就是我又去看了神经外科，因为我开刀是给妇科开，复健科也都看了。印象很深刻是当时去看了一个复健科的医生，他跟我说你这样可能再也不会好起来了。就我听到当下真的觉得完蛋了，我的人生就毁在这颗肿瘤上，因为我可能从今天以后再也不能正常走路、跑跳，甚至做很多我喜欢的运动，或者甚至旅行都可能会变得很不方便。当天一走出诊间，我就在医院的走廊，眼泪就流满脸，就是开始啜泣，然后我妈就在旁边安慰我说没事的，会好起来的。但是我现在回想都还是觉得当下的那个心情真的是极度绝望。在那之后我就继续努力的寻找帮助，什么中式的整骨我也试了，然后呢物理治疗我也有试，然后反正就是各种方式我都尝试去做，但是呢恢复的状况非常的缓慢，反正就是时好时坏，我还是不确定它能不能顺利的康复。我当时在台湾待了一整个月，就是休养了一阵子，我觉得还是得回澳洲去上班，因为我好不容易得到前端工程师这个职位。我一开始想说反正只是坐办公室的工作也没什么大不了的，虽然身体的状况还没有很稳定，但是总是会越来越好的，大概是这种心态，我就继续上班。我在那之后也发现原来工作的压力对身体的影响也很大，因为身为前端工程师写程式的时候，其实常会遇到一些瓶颈，大大小小的瓶颈，很多东西可能是你从来没有接触过，但是你的任务就是要求你要做出来。那我自己本身也是一个很容易给自己压力的人，我只要压力一大，我的身体当天状况就会非常非常的差。到回去工作的第3个月，我的工作表现变得非常不好，就是当时的身体状况并没有办法负荷这些，最后下定决心提出辞职这样子。提的当下心情蛮平静的，但这3个月其实我纠结了非常久，因为还是会有点舍不得，毕竟是一份在澳洲然后又稳定又是办公室的工作，就是蛮得来不易的，我一直都蛮珍惜这个机会。但是经历了这么多，还是觉得身体健康太重要了，我好像还是应该好好的把我的身体处理好，然后再来想接下来的工作，或者是接下来应该要做些什么。我当时的想法是我给自己1年的时间，看看能不能让身体完全复原，至少我觉得要能够不痛，然后正常走路，我觉得这个很基本。对，因为其实我到现在今天刚好是手术完满1周年，我还是没有完全好起来。当然我只能说我现在能够好好的在镜头前面分享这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一直以来都还是有缓慢的在进步，就是非常的慢，有时候慢到我甚至没感觉，但是过一阵子还是可以感受到自己已经越来越好。我相信持续复健、吃中药调整体质，以及遵守子宫内膜异位症的饮食原则等都是有帮助的。和大家分享我的早餐和午餐，基本上和美食绝缘了。Anyway， 现在已经慢慢在康复中，是一个还没有到完美的结局，但是我目前还是相信自己应该某一天还是会好起来，只是不知道是哪一天。拍这支影片其实一方面是想说交代一下这段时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然后也是想要提醒身边的女生朋友去做个检查吧，就是就算你可能蛮年轻，或者是你可能并没有什么不舒服，但是去做个子宫或卵巢检查，让你更了解自己的体况，那或许将来发生什么小症状的时候才能够及早治疗。我分享了非常多我的心情在限动，那我回头去看那些限动，我看的时候我会觉得我到底是怎么走过来的，那个过程其实是非常的痛苦跟漫长的。我或许可以找时间把我那些限动整理成一个精选然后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我个人的 IG 看看。最近我也开始接案了，之前身体很差的时候我其实暂停了所有画画的接案，那最近我就想说因为反正也决定不上班，就是专心养病，身体的状况就是元气有找回来一些，所以开始慢慢的恢复接案。最近有在接一些摄影的案子，在帮别人就是做一些人像的写真啊什么的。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这个 IG 新的摄影账号，如果有兴趣找我拍照的话也可以就是从 IG 找到我。最近也帮芒果的日常开了一个独立的 YouTube 频道，会陆续更新他以前可爱的影片，以及 Cookie 和 Candy 现在的影片，大概就是这样。那祝福大家都可以健健康康，那我也希望自己可以赶快从这个痛苦中走出来。